大姐，今天晚上带你去看电影吧，好不好？好。现在和大姐送妍妍去上英语课，然后就在附近啊，蛮近的，带大姐出去转一下。干嘛呢？未到时候，这样。姑妈，你等我，一会儿就下课了。好，我等你哈。下课你出来找我嘞。大姐，要不我们现在去菜场逛一逛？好，我们去看啥嘞？嗯，离远不远？不远。远走。嘿嘿嘿。水归人。嗯，是。有应该。带大姐在这边走一走啊。对呀，前面船开过来了。对呀，大姐，我们现在去菜场买点菜，走。然后一会儿爷爷下课了，我们去看电影，好不好？好好。走。哎呦，好热呀！太阳8点大了。太大了，有这太阳，热吗？又那么热，前几天嘛冷，很冷。走。我都有3期过不得。那长的，那另外一个。还要买什么菜吗，大姐？这又买，我的菜多很。哦。你看你抖音上再看看嘛，再看看有什么菜，有就买，没有嘛就逛一逛啊。我比较喜欢逛那个菜场，我都不喜欢逛那什么逛街。大姐走了，走。把东西放一放，今天太热了，我要把衣服脱了再去接爷爷。大姐，你习惯吗？在这里？哪里是一样的？我觉得这边比我们面热。这2天估计哪都热。我们面还热凉快嘞。不过也是爽爽的贵阳嘛，夏天也热不到哪去哦。哟，时间差不多嘞，大姐，走，我们去接爷爷。我的外套都不穿了，那你要脱吗？我脱可以接。哦，我外套把这干嘛？勤快的大姐，大姐，走上去吧。他应该下课了，走。现在去接爷爷，他已经下课了。对对起来。他们有些人还没下课。哎，电影票买好了吗？买好了，走，现在就带你们去看电影。这都要化掉了。我不想吃甜的。吃。甜品。反正我也是。我在走在这里面的，像坐车那种味道蛮正的。很闷是吧？电影院都这样。结束了，爷爷，准备走了。你大姑妈都睡着了。走了，回家了。回家。大姐，要不在外面吃吧？啊？前人买椒芽菜。没事，就在外面吃吧。回去吃，回去吃。
去嘛，请你吃个饭嘛。我想吃个菜肴饭了。不愿意吃。好吧，好吧，回家回家。大姐，我来嘛。你说我吃饭了。大姑妈，我来煮米。你来煮啊？嗯，你休息，你休息。我煮。我炒菜啊。那你炒一个菜，我炒一个菜吧。我不抢了，好吧？我曾心等过你，因为我也相信你说的万水千山，细水长流。如今不能再爱你，让暖阳炒这个菜啊。好，你炒包菜，我炒茄子。再次的邂逅于人海，也还爱你。你和天下从头流，我何必真心难过？谁也没有开口说抱歉。我戴上了眼镜。好嘞，好香哦，大姐。啊。我曾经等过你，因为我也相信你说的万水千山，细水长流。如今不能再爱你，让暖阳护你周全。若从此邂逅于人海，也还爱你。我曾经等过你，因为我也相信你说的万水千山，今天吃饭啊？如今不能再爱你。大姐烧的包菜好好吃啊！大姐，又没放辣椒，你吃得惯吗你？吃得惯。跟着你把辣椒盖。然后回贵州的时候吃不了辣了怎么办？那妍妍煮的饭好吃很。对哦，今天饭妍妍煮的还不错。今天你烧这个好吃哎。明天你算煮饭，我算烧菜哈。嗯。